我认真好好做饭了哦，好好做饭了。起锅烧油，爆炒猪肚啊！我知道必须得好好做，真的太紧张了。这后面背景绝对是真的，1分钟变一种颜色，你自己看。姜蒜爆香，知道猪肚炒的有食欲，点个关注，没有就不要点哦。我喜欢吃辣，来点小米辣，加大火。好的，马上加，马上加大火，火力加大，柴火省点油，不要用太多。你们看我这爆炒猪肚做的行不行啊？佑总是个美女呀，真的。上次我偷偷看到她的照片，又年轻又豪横。来喽，爆炒猪肚来了，火力加大了哦，来喽！喂，稳点哦，别焦掉了，让人家看笑话喽。小猪肚哦，爆炒小猪肚，先炒一下哦，搞点蚝油下去炒一下。看到你们打字多多担待哦，我加点小8+1啊，小8+1搞一点啊，搞点酸菜，猪肚炒酸菜哦，炒辣椒，非常好吃的。欢迎黑丝袜的男人了，哎呀，你是我妹妹，让我做酸菜炒猪肚啊！广东人都喜欢吃酸菜，我的直播间大部分都是广东人啊。来点小辣椒。当然我不是厨师哦，做的不是最好，你们不要笑话我。搞点生抽，小猪肚啊，搞点胡椒粉。太热了，这天气实在太热了。来点小白糖。哇，这猪肚，哥哥姐酸菜炒猪肚啊，太好了！我的猪肚高压锅压过了，很香，很好吃哦。每个人做法不一样哦，来点小味精，可以了哦，8+1搞一点哦。哎。8+1搞一点下去呛味道就好了。等一下葱段再撒一点。哇塞！酸菜炒猪肚啊，你们有没有喝过酸菜猪肚汤啊？就是那种感觉哦，非常下饭哦。不要再下盐了，因为我猪肚腌制过，猪肚有稍微腌制过，然后我已经放了生抽了。然后这个酸菜也是咸的，你再加盐巴的话就太咸了，哥哥姐姐太咸了。哇！佑总有没有食欲啊？佑总有食欲，再来一辆大跑车，再来个小星星就好，再来个小。哇，真的太好了，太好了！再撒点葱段哦。哎，我找个葱段，我的葱段到了，在这里，非常好。我葱段再撒下去，味道更不一样哦。哇，太香了！哥哥姐姐，你们可以给我点个关注，好不好？谢谢所有哥哥姐姐，提前祝你们大家中秋节快乐啊！哥哥姐姐，中秋节快到了，国庆也快到了哦。提前祝你们大家节日哇！葱段再下去，味道直接爆棚了。这味道，这味道可以哦。我拿来这边给你们看一下，哇，淡淡的香味已经出来了，大哥，所有哥哥姐姐，爆炒猪肚啊，酸菜炒猪肚啊，准备出锅，哇，太好！
哥哥姐姐，你们手头1毛钱的小心心，帮小老弟再走一下好不好？我也挺不容易的，洗澡太黑了，我跟你们大家一起直播，我也不求任何回报啊，我也没打 PK， 现在也没挂车卖货，你们手头一个小心心，就当做给小老弟助力助力好不好？谢谢你们大家了。这辈子我只对3个人鞠躬，第一个是我生我养我的父母啊，第二个是我以后的女朋友，第3个就是你们这群父母啊，这群爹妈，没有你们我什么都不是。我给你们大家鞠躬，你们手头一个小星星的话，帮我走一走，助力助力行吗？谢谢大家。出锅。真诚跟大家交个朋友，不嫌弃的话，一人走一个，感恩感谢了，谢谢大家，谢谢大家。拿到屏幕前给你们看，更漂亮，太香了。感谢你们大家走了小心心，谢谢你们大家，祝你们大家出门都发财啊，都发财。哇，哥哥姐姐行吧？酸菜炒猪肚有没有食欲？所有哥哥姐姐、叔叔阿姨、弟弟妹妹，妈妈在吗？妈妈在吗？妈妈吃饭了，好久没有爆炒猪肚给你吃了，妈妈。喂，第三道来个油焖大虾。那天黑五虾没吃到，今天